叫三胞胎起床，给你们看看他们三个今天乖不乖。闺女们起床啦！怎么还有一个没盖被子呢？来，老大的、老二的、老三的，嗨，小乔，开窗。你们三个互相帮忙哦，妈妈给你们挤牙膏。哎呀！哎，你等着。闺女们，过来梳头了，圆下发型吧。好了，妈妈决定了，坐好。好了，下一个来。来，下一个来。好，咱们刷牙去吧。来拿两杯啊。你等着。嘿，你等着。哎，你等着。哎，你等着。你等着。